台湾大部分男生都很小。没有，没有哎、欸，有那种像宝特瓶。宝特瓶？不是啊，宝特瓶。宝特瓶有，刚刚你们那种很小的宝特瓶、欸，又大，对，什么都比别人还大。台湾男生的三倍大的。三倍。客人除完毛之后，他大概多少时间会算一个周期？建议6到8周可以再除第二次，因为它比较能有效抑制它生长，然后也比较能减缓它长的速度。因为其实你如果定期有在6到8周内除毛的话，会有两个效果，一个是比较不会痛，第二个是你定期在周期内除毛，毛囊会因为长时间没有毛发做血液循环，它会慢慢萎缩、嗯。所以我们会希望说，如果是可以接受除毛的客人，都是在这个周期内来除，效果会比较好。您刚刚有说就是像刮刀除掉啊，它长出来的毛是粗粗的、嗯、那蜜蜡除的话，它的毛它出来会是细的还是粗的？细的，细的，它长出来比较细，而且量也不会这么多、就是、所以就不会有粗粗的那种毛，它是重新生长的毛发，然后跟刮的就不一样，因为刮是从中间这样直接把它、就是、这个切断之后，它就这一段在往上长，就是它粗可能就是跟着底下在延伸，可是如果是连根的话就是新长出来，对，新长出来不会是细，也不会那么刺。你刚刚讲蜜蜡，我们是热蜡跟蜜蜡。热蜡好，蜜蜡跟热蜡两个是成分上的差异。澄清时间，对，蜜蜡比较适合是一些细软的毛发。那一般会听到女生会除蜜蜡，但男生的毛发都比较粗密，所以蜜蜡一般只适合女生的手脚毛。那男生比较不适合蜜蜡的服务啦。所以蜜蜡是不用加热的蜡，是蜜蜡。对，它很像胶水，它就直接在除毛布上。哦，就是我们一般在屈臣氏、康氏没看到那一种，就是蜜蜡。它主要诉求是方便，但因为它黏毛发又黏皮肤，所以就会比较痛，然后也会比较伤皮肤。所以蜜蜡反而比热蜡还痛。对，热蜡有加热，它可以把毛孔放松，所以在撕的时候就比较没那么痛。那蜜蜡它就是黏皮肤也黏毛，所以就整个撕起对。加上那个蜜蜡的话，它对于一些粗硬的毛发比较没有办法去除，所以男生的毛发偏比较粗硬一点，去除的效果也比较不好。所以可能男生手毛肥，但是其他部位可能就比较没办法。那像一般如果我们自己要去做居家的话，蜜蜡是可能比较买得到的东西。热蜡就是要有专业的人士来做，会比较好。热蜡其实你自己在虾皮上也买得到哦，真的。但主要就是看操作手法，因为有时候如果你没有除干净的话，或是除对方向，它变成像刮的，因为你就是没有连根拔起，它会断嘛。对，长出来一样会刺刺的。刺刺的！就是很多网上卖掉的卖有一整组。那我们说大概100%都是大陆的机器啊，大陆的蜡、啊、然后卖一个很便宜几百块的价格。第一，我们说那个机器它有可能加热微波炉的蜡孔，然后有些人就傻傻的就直接弄，然后就直接涂上去，然后就烫伤了。对，但我们用的机器是我们美国原厂的机器，它有一个恒温的功能，到除毛客人的身上大概就是50几度，就是温泉的温度，所以比较不会有烫伤的疑虑。然后加上蜡的品质的问题，所以我们一般不建议客人在家自己处理，因为像我们有一个香港的一个客人，他就自己看影片学，他学除腿毛啊什么的，对，就要除到有一天拍照片来给我，他说他流血，灼伤是吗？主要是那个蜡的关系，我觉得那个蜡比较像塑胶，因为质地不同，配方不同，有些的质地会很强力，就会有薄薄的皮这样破对破皮，然后加上手法的问题，你可能看影片学，你可能觉得很简单，就这样涂上去，结果你自己试的时候，其实就是不是这样子，所以还是不要自己在家乱除。对，而且在家除完毛后，你没有一些舒缓啊、镇定的方式，那可能你的除毛术就比较容易感染啊，或是比较容易会出一些状况，过敏的状况。那像想要成为一位除毛师，就是专业的除毛师，需要经历过什么样的学习的历程？因为说不定就是进入前的观众也对除毛也有兴趣。因为我是有看到有一些好像都会特别到欧美去学那个技术，然后再回来。我们是在台湾自己找老师学。然后我们在2年多前创业的时候是去找就是县城的既有的店家，他已经在业界比较有名的店家去学。然后那因为那时候针对男生还没有特定的这种技术，我们那时候其实是选女生。哦，真的、啊？选女生的手法。所以你们一开始是帮女生，所以你们也会除女生？没有，主要是女生的老师教。对。哦、但因为我会就有自己在另外延伸出除男生的，对，因为手法还是。
对，就是要靠经验来累积你要怎么处理。对，那欧美那一块，好，这不方便，就是业界比较那个业界的秘密。像有一些人看到欧美的一些证照，可能也不是真的到欧美到国外去学嘛，比如说就是一些经销商就可以拿到一些证照。对，这些就是业界操作的手法。就是你可能加入他们的经销体系，可能花钱加入某些会员之类的，就给你一个证书。所以我们会觉得，就是业界这个生态就是这样子。对，但另一方面来说，我们会希望是靠客人真实的一个评价，客人真实的回顾。其实你服务好不好，服务细不细致，服务到不到位，或是手法正不正确，其实是客人体验过之后才会知道。4、3、2、1，对，这样子。我的节奏是1、2、3、4。对，每个厨房是有他自己的节奏，在厨的人在心里默数，因为我们会提醒他，我们会提醒他。可是有的不是都是边聊天他就默默帮你吃掉。有些客人他不喜欢你告诉他，他想要惊喜。那你们遇过最夸张的反应是什么？就是这挨的，就是惊天动地这样。有客人预约前，然后就说他曾经把除毛踹到他，因为客人比较敏感，他对热跟对后会比较敏感，所以他在其他家的时候就有踹。但他来我们这边之后，他说相对的疼痛感比较少。然后因为我们家是业界比较出名温柔的店家，温柔，所以其实私处的时候，他的私的方式还是有一些手法的差异，然后跟对待客人细心的程度，就是有些客人他如果太集中精神的话，都会很害怕嘛。所以我们里面会放一些影片啊，让客人看，然后让他们分散一些注意力。或是我们在除毛过程中会跟他们聊天，让他们才不会那么 focus 在除毛这个事情上。那会不会有客人说你不要跟我讲话，我来这里就是要睡觉？有一些客人他是走进来，他的脸就比较臭，但他们躺下后就会变得很好，因为他们全弱，都闻着穿着衣服，就是就是一种弱势的感觉。对，就是有一些人会比较害羞嘛，他们脸比较严肃。但他躺下之后，他就是脱掉衣服之后就会很娇羞这样，对对，会比较害羞。所以男生其实比女生还害羞一点，觉得在接受这种服务上。那你们当初怎么会想要当除毛师？本身毛量很多，深受喜爱是吗？主要是因为之前有女生朋友她在做除毛，然后我就想说，不是男生更应该要除毛？因为男生毛又多又容易流汗，所以我就想说学然后来用男生。最后想要就是请你们分享一下，就是曾经你们在除毛的这个过程中有遇过什么很令你们难忘的经验。你先讲你的。因为对，先下有一些像是白人的客人，他们比较习惯接受除毛的文化。像我们之前在疫情还没有来之前，有很多外国的客人，但其中最大的是香港的客人。我们很多香港常客会两个月飞过来一次，说这么特别。对，他们是什么是？对啊，从外岛就是香港，香港很少，几乎没有，没有男性除毛。哦，真的哦。而且除毛，他们一般就只能去女生的除毛店家，价格又贵，4000-5000起跳。哦，因为香港物价也比较高。嗯，对。那他们说，那他不如花一个机票钱飞过来，又可以在台湾玩。然后我们的服务又比较细致，所以他是觉得 OK。但其他的，比如说新加坡、马来西亚，然后或是大陆啊，或是我们有去过日本啊，或是美国的客人，语言是 OK 的，都是用英文。对，英文。国际化的除毛，你们要学国际化除毛。对，国际化。我们有中英文的价目。这也是因为有长期的外国客人。对对，因为有一些外国人他们在台湾，他们也是需要除毛这个服务，但是因为业界好像有一些英文的部分没办法太 OK。对，我们可以弥补这个缺口啦。比较特别的客人就是一些白人的客人吧，每一次除都会蛮亏钱的。亏钱。之前有一个美国的客人，然后他来除私密处，然后他的阴茎可能会比较大。哦、okay。然后有时候长到比较靠近，然后整根都是毛，睾丸又比大家大一点，可能什么都比别人还大。台湾男生的3倍大的睾丸。三倍。太大，就是睾丸比较大一点。那台湾大部分男生都很小，没有，没有哎、欸，有那种像宝特瓶。宝特瓶不是啊，宝特瓶。宝特瓶有刚刚你们那种很小的宝特瓶、欸，有大的、欸，有很大的，但也有比较小。然后白人的客人除的时候又比较浪费辣嘛，哎、欸，这个客人很亏钱，成本会，对对对，心态。然后除完之后，我们都会用那个加加加阿西。
白的皮肤是真的是白色的，然后它的毛发又是金色的，然后很难看到，找不到它的细毛，你知道吗？但是因为我们都会一直各个角度这样看来看去，或者会一直摸皮肤看有没有毛发，然后就摸到，但是到底在哪里？对，因为那个金色毛发真的很难寻找，这样子。所以你们在除的过程中，你们也要就是各种姿势这样子，对，一直这样。那你会利用什么？像是放大镜的东西来做辅助吗？就是因为像这种比较难找到的话，我们之前有想过用放大镜，但是我们戴放大镜会很不舒服。所以还是自己翻找比较快，手也没有那么多手，因为他又要把皮肤撑开，又要用蜡，又要放大镜，对，然后或是像那个匈牙利还是意大利的人，他的那个胡子就长得很多，就这样，这边这样。哦，我们在课本上面会看到的外国人，对对，然后这样子，然后这样子到这边，因为我们的价目表就是针对台湾男生设计的啦。就台湾男生的大概胡子一般就是最多就长到这边，然后这边整个就比较稀疏一点。然后看到那个胡子，很多，然后那个时间又花很多这样。你们设计中英价目表说英文的要贵一点啊？但我们就是平等啊。你们真的太好了。对。那今天就很感谢两位除毛师帮我们分享这么多特别有趣的除毛经验。大家有想要知道跟男性除毛有关的议题，都欢迎在下面留言哦。那今天每一出任务圆满达成，谢谢，拜拜。喜欢我们的影片，喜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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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什么？对不起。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请按喜欢订阅，并开启小铃铛哦。